嗨，大家好，欢迎回到自动化实战 N8N 第15集。这里是网际之星自动化实验室，带你用自动化节省时间，专注做你真正想做的事。今天要跟大家分享近期超红的话题 MCP， 透过它让 AI Agent 串接的各种工具使用相同的协定，不论是工具的提供者及使用者都有依循的标准。让 AI Agent 能用的工具可以快速扩展。AI 不再只是跟你聊天，而是能真的协助你的万能助手。更重要的是，工具提供者创建的工具不只是自己在单一软体中使用，只要是遵循 MCP 的标准，其他的 AI Client 也能轻易使用它。我们也将示范 Cloud Desktop 使用我们挂在 N8N MCP Server Trigger 下的工具。接下来我会带你实作，看看怎么把 MCP 工具整合进 N8N 的自动化流程。如果你对这主题感兴趣，别忘了按赞、订阅并分享给朋友一起学习。当然，也欢迎在留言区交流你的想法。开始之前，记得打开 CC 字幕，搭配字幕学习会更清楚哦。MCP Model Context Protocol 是 Anthropic 在2024年推出的开放协定，让 AI 可以用一个安全、标准化的方式去连接外部工具和资料。简单来说，它就像是 AI 的 USB 接口，插上去就能用各种工具，不管在哪个平台。这让 AI 不只是回答问题，而是能真的帮你查资料、计算、发 email、安排行程，无所不能。跟我们第13集做的 AI Agent 范例，差别是以前要用新工具，就得一个一个流程重新设定，这些工具也不能供其他软体使用。而使用 MCP 就能利用 MCP Server Trigger 将工具整合起来重复调用，使用和维护都更方便。在这一集里，你会学到4个重点： 1. 利用 MCP Server Trigger 执行 tools； 2. 用 MCP Client 串接 MCP Server Trigger； 3. Cloud Desktop 串接 N8N 的 MCP Server； 4. 用 MCP Server 串接 N8N 自制工具。等一下会一步一步带你实做。现在我们来实际跑一次看看。我们这次以一个自动报价系统为实作案例。当业务同仁输入客户名称及要报价的品项，系统就会自动去资料库查询客户与产品资讯，并依客户等级计算出折扣及售价，用 email 寄送给客户。这边我已经准备好流程1 MCP Server Trigger 挂载了3个工具：计算机、MySQL 资料库，还有寄信的功能。接着在流程2使用对话触发 AI Agent， 只要输入想要问的问题， AI 就会自己去呼叫流程1需要的工具。你可以看到，它先到资料库抓取报价资料，再透过计算机做计算，最后自动把结果整理成 email， 直接寄出去，客户就可以收到整理过后准确的资讯。中间的过程不用再人为介入， AI 就能完成一整套流程，真的就像多了一个24小时无休的助理了。接下来先来看第一个流程。在这个流程里，使用 MCP Server Trigger 作为触发器，也就是未来流程2会呼叫的接口。我在这个流程挂载了3个工具， AI 会根据任务自动决定要用到哪些工具。这个节点我们先设定 Authentication， 确保只有授权的人能连到服务。这边我们选用 Bear Off 就好，设定一个自定的密码 Token 即可。另外 Path 我这边设定示范 Quotation 会出现在 MCP URL 的路径后面。第一个工具是 Calculator， 这是 N8N 内建的计算机工具，用来完成运算需求，不需额外设定。第二个是 MySQL Tools，
这里我用来查询资料库里的商品价格及客户基本资料。这个示范简单建了2个 MySQL table， 分别是客户基本资料，包括客户代号、客户名称、等级、email 等栏位；产品基本资料，包括产品编号、产品名称、牌价、单位等栏位。Schema 及资料已经提供在下方资讯栏，在练习实作流程时，请自行先建立资料表。打开几点设定，第一步要先设定 credential。连线的部分我们之前已有操作过，一样输入 host、资料库名称、使用者、密码、port。接下来在 description 这里，我们需要稍微写一下工具的用途，让 AI 知道这个工具能做什么。例如，从 MySQL 查询客户基本资料或产品基本资料。Operation 选择 Select， 因为我们要用来查询资料。Table 中 Name 让模型自动判断。Description 我们在这里说明各资料表的内容，让 AI 知道何时要调用哪一个资料表。Return All 让模型自动判断。第3个是 Send Email。AI 可以透过这个工具把邮件寄送到指定的收件人信箱。Credential 的设定在第12集我们也示范过，还没有设定好的朋友可以回去复习。这里我们选择 SMTP， 因为是要寄出邮件。To Description 选择 Set Automatically。Operation 选择 Send。From Email to Email 让模型自动判断。信件内容设定 Subject， 我这边示范设定为产品报价单。Email Format HTML。HTML 交给模型自动生成。在 Send Email 这里，对 Email HTML 的说明非常重要。我们写的描述越清楚， AI 生成的信件就会越符合需求。这些都是给 AI 的规范，确保生成的信件格式正确，内容符合规范。另外，在 Options 里，建议关闭 Append N8N Attribution， 避免信件中出现 N8N 标示。小提醒，工具都设定完成后，记得在右上角启用工作流，这样流程2才能顺利呼叫它。MCP Server Trigger 的 Production URL 也才可以被实际使用。接下来到流程2，也是我们的主流程。这个流程以 Chat Trigger 作为触发器，只要使用者在对话中输入问题，流程就会被启动，接着交给 AI Agent 处理整个自动化任务。AI Agent 是这个流程的核心，负责理解使用者输入，判断要做什么，并决定呼叫哪个工具。在 System Message 中，我们加入以下讯息，清楚告知 AI Agent 该如何报价。在 AI Agent 节点下方，我们挂载了几个重要子节点：大语言模型、记忆体、MCP Client 以及 Structured Output Parser。AI Agent 节点的设定中 ，Require Specific Output Format 打开。这样我们等下可以设定 Structured Output Parser， 可以限制大语言模型要回传的结构化格式。如果下一个节点需要拿这些资料继续使用时，比较能接受正确的格式。Enable Fallback Model 可以选择性开启，这样可以设定一个备援模型，在主模型失效的时候，有备援可使用。大语言模型就是 AI 的大脑，例如 OpenAI 的 GPT， 或是 Anthropic 的 Claude， 或本地模型等。它负责理解使用者问题，解析需求，并决定后述的动作。举例来说，如果使用者输入“请帮我计算台积电需要报价的商品总额”，模型就会理解这是需要查资料和计算的任务，最后再寄信到使用者提供的 email。Chat Model 设定大语言模型的 Credential，
选择要用的模型，这会是 AI Agent 使用的主要大语言模型。Fallback Model， 这会是备用的大语言模型，如果主要的大语言模型如果突然当掉或是 API 不可使用时，就会自动切换到这里。Memory， 可以暂存记住对话上下文，让 AI 了解历史讯息和前后关联。我们选择 Simple Memory， 简单记忆，用来保存聊天的历史记录。Context Window Length， 上下文的数量，示范设定为5，对于这个范例已经足够使用了。接着，我们新增今天的主角 MCP Client， 就像一个连接口，让 AI Agent 能够呼叫流程1里面包好的工具。MCP Client 这样可以去呼叫我们刚刚流程1做好的工具。Endpoint 设定为刚刚流程1的 Production URL。Server Transport 这里有2个选项 ，Server Send Events 和 HTTP Streamable。Server Send Events 是旧的技术，现在已经标示 deprecated， 不建议再用，相容性也比较差，只支援单向互动。所以我们选用 HTTP Streamable， 支援强连线，伺服器可以一边运算一边把结果及时传回来，更稳定，相容好，未来会是主要支援。Authentication 和 Credential 设定为我们刚刚设定的 Bearer Auth。Tools to include 我们选择 All， 因为3个工具都会用得到，也可以依实际情况选择所需要的工具。因为我们刚刚在 AI Agent 中有开启 Require Specific Output Format， 所以会多出这个子节点。这个节点会把大语言模型的文字输出转换成指定的 JSON 或结构化资料，让后续的流程能直接读取。通常用在如果后面还需要资料去处理的情况。流程都设定好之后，来看一下实际效果。我在聊天视窗输入台积电想买5箱乖乖、4盒月饼，加上3箱花雕鸡面，总共多少钱？请报价。这时候流程就会被触发， AI 会自动判断需要用到哪些工具。它先连线资料库，抓出产品清单、客户资料，再用计算机做总额与折扣运算，最后透过 Send Email 把报价单寄到指定信箱。这里可以看到，信机里的内容是用 HTML 表格列出产品与价格，格式清楚，还依照规则署名为网际之星销售团队。这样一来，整个报价流程就完全自动化了。N8N MCP Server Trigger 挂载的各种工具，其他的 MCP Client 也可以轻松调用。这里我们就用 Cloud Desktop 来示范。首先，需要先安装 Cloud Desktop。先到官网之后，选择符合你电脑环境的安装档。Mac 下载完直接拖拉到 Application 就可以使用。Windows 下载后执行安装档，安装完成后 Cloud 的画面会自动开启，接着登入账号就可以了。安装好之后，我们点开 Cloud Desktop， 先到设定中找到 Developer， 选择 Edit Config， 打开 Cloud Desktop config.json， 把刚刚在 N8N 建好的 MCP Server 加进去，可以参照画面的设定。设定完记得按储存，并重新启动 Cloud。回到对话框，下方选择 Search and Tools， 就能看到刚刚新增的 Quotation 工具。开启后，我们可以直接输入问题 ，Cloud 会自动调用这个工具，并正确输出查询结果。另外，你也可能会想知道，我们第13集做的 Sub-Workflow Tool 能不能加到 N8N 的 MCP 里？答案是可以的。这里也示范一次，回到流程1，在工具中新增一个 Call N8N Workflow Tool， 选择之前做的 Sub-Workflow， 让它可以查询上市公司的收盘资讯。
一样，帮这个工具写上 description， 让 AI 可以清楚知道这个工具的用途。这是一个查询台湾上市公司最新收盘资料的工具。Company name 一样设定让 AI 自行判断。另外添加一个 description， 一样说明限制大语言模型回传的格式，这样格式才会正确。接着回到 Cloud Desktop， 检查 MCP Server 已经正确添加并启用。在对话框中输入，请问台积电、大成钢、中钢最近的收盘价和涨跌比例。这时候可以看到 Cloud Desktop 调用了刚刚新增的 Call M8N Workflow Tool， 正确回传了这几家公司的收盘资料。这样就能把我们自制的工具无缝整合进 Cloud Desktop。今天我们示范的自动报价流程只是 MCP 加 AI Agent 的一个应用案例。MCP 最大优势就是能让 AI 应用轻易转换，搭配不同模型，只要有支援它的 AI 工具就能使用，不是仅在 N8N、Cloud Desktop， 其他支援 MCP 的应用软体也都能直接像 USB 一样接上。跨软体重复使用，一次设定的工具可以在不同应用软体调用，节省重复设定时间。模组化工具管理，工具就像模组 ，AI 需要时自动呼叫，维护更容易。多场景应用，报价、客服、资料查询、自动化报表，只要挂好工具 ，MCP 都能及时使用。简单说 ，MCP 让 AI Agent 的自动化流程更稳定、标准化，也更容易维护，长期使用下来，效率会大幅提升。来复习一下吧。在这一集里，你会学到4个重点：一、利用 MCP Server Trigger 执行 Tools。2. 用 MCP Client 串接 MCP Server Trigger。3. Cloud Desktop 串接 N8N 的 MCP Server。4. 用 MCP Server 串接 N8N 自制工具。希望这集能帮你更清楚 MCP 的概念和应用方式。欢迎在留言区跟我们分享你的想法。如果你喜欢这个系列，别忘了按赞、订阅、开启小铃铛，才不会错过下一集哦。也可以分享给更多朋友一起学习。还有更多 N8N 自动化实战影片，陪你一起越用越上手。我们下集见，拜拜。